跟我来。家里面有小朋友的人啊，到了寒假暑假的时候呢，就会想到说带小朋友们出去旅行，对不对？可是呢，如果说是出国，很麻烦。因为呢，如果说还没有上幼稚园的小朋友，你要带他出国啊，嘿嘿，他想哭就哭啊，想跑就跑，还不能沟通，这怎么办呢？嘿，今天呢，就来了一个很厉害的妈妈，她不但带小朋友出国，她还一次带两个，还叫做花花妈妈。她就要来告诉我们，真的适合带幼幼儿出国吗？好处在哪里呢？我们就一起跟着来学学喽。好，现在呢，我们要照相了哈。我们那个小树，我这样拿可以吗？可以。好，那妈妈拿苹果可以吗？来，请帮我们照相。一二三，耶！好了没？好了。好了，我看你有拍到吗？哎，有哎！哇，小树，你真是一个观光客。你出国有带照相机拍照吗？有，在美国。你在美国啊？那可是你去其他的国家，像什么意大利啊、法国啊，那个时候有带照相机拍吗？没有。为什么？那时候太小了，是不是？妈妈卖给我了。哦，真的哦。好咯，妈妈就是因为要你带照相机在国外拍照，是吗？是。是，这个是小的，对不对？对。那还有一个大的。还有个大的9岁，你在他们的时候，他们几岁？大概4岁左右。你是说谁4岁？他？他哥哥4岁。他哥哥4岁，那他？那他那时候在我肚子里面。什么？小树，你在你妈妈肚子里面就出国了？那这真的？那你比姨婆还厉害呢。哇！就去法国。所以等于说，这样子，他他哥哥像他这么大的时候，对。不累吗？不累吗？讲实话，其实是需要做一些事前的工作，对，要准备一些东西啊，好，要做事先的规划。你一个人带还是有那个？我跟我先生两个人，就是夫妻两个一起才有这种可能。对对。好，我们也有亲戚是夫妻两个带着两个小孩，结论就是说，幼稚园之前不要带他们出国，讲不听。也没有办法沟通。好，那今天呢，花花妈妈好就是要来告诉我们，对不对？但是呢，边讲边做菜，那要做什么菜？普罗旺斯炖菜。普罗旺斯炖菜。小树，你知道普罗旺斯在哪里吗？知道。你去过没有？我怀孕啊，所以她应该是完全没有印象，还没有生出来。我们不要这样说。胎教。胎教真的有印象，从这个深层沟通上面来看，在我们的潜意识里头，他已经透过你接收到这个资讯，所以他会知道的。所以为什么才讲到胎教这么重要？真的。好，那原来小树从小就很会跑，所以他是长了脚的一棵树。然后呢，你今天要做的这个是叫做普罗旺斯炖菜。好，那么我们就先让大家看一下普罗旺斯炖菜要准备什么样的材料跟调味料。普罗旺斯炖菜材料有绿节瓜一条、黄节瓜一条、圆茄一颗、番茄2颗、去皮番茄丁1碗、去皮苹果丁1颗。调味料有橄榄油5大匙、综合香料少许。好，那个妈妈做菜，我们就看书好不好？哈，妈妈你请做菜。然后我问小树，这个是谁？这张照片是谁？我也不知道。你不知道哦？这张照片是他的哥哥。对，他那时候几岁？4岁。哎，是你哥哥耶！而且他那个时候4岁，你现在几岁？4岁。跟你一样大，但是我有看到一张你的照片，这是谁？我。这个时候几岁？3岁吧。3岁吧，妈妈，他这时候3岁吧？2岁。2岁啦。这是去哪个国家？日本吧。日本。好，现在我已经开始对小树，我对你真的很佩服。你记不记得你去过什么国家？你讲给我听。美国、奥地利。他在出生之后又去了哪些国家？
巴厘岛。巴厘岛有去过吗？有。有，天哪，好厉害！澳门，对不对？澳门也有去过、啊。还有什么地方？哇，还有荷兰。你最喜欢哪一个地方？忘记了吧？我知道，你最爱美国，对不对？嗯，因为那里是什么？那是另外一个家吗？对。那里有什么东西？美国的家有什么东西？朋友啊。你有朋友啊？请问你跟你的朋友是讲什么话？你会讲英文吗？你跟姨妈讲？不会。那你怎么跟你朋友讲话？用什么方法讲？用笔的。怎么比？你比给我看。这样子 ，Hello， 对不对？ Yeah. 那我们一起玩要怎么比？手牵手。对。对哈，所以你用笔的就有交到朋友吗？对。是男朋友还是女朋友？男的女的有。都有啊。哦，所以花花妈妈，你带小孩子出国，没有说什么要教英文啊，教什么语言啊？没有哎，我觉得他们很厉害，不需要太多的语言就可以跟别人沟通，然后让他们啊自己去交朋友。那花花妈妈，你在边炒菜的时候边跟我们讲哈、就是大家最困扰的，你还挺个大肚子，对啦，就算老公在旁边呐、可是呢，因为他哥哥也那时候不过4岁而已，对不对？对。那帮我拿。好，我帮你拿，我帮你拿，你坐下。拍照。好，你拍。那个真的事前要准备很多东西，我觉得很重要，就是我都会找一个租的房子，不是说住旅馆到这样一站一站的，不是，我们就会租房子，去定点，然后我大概会挑三个定点，然后就是说每一次出去是多久时间？每一次出去大约是2周左右的时间，不止一个地方，大概会跑个三个地方，像是意大利，我大概会分中区，东区，然后还有往上，北区，对，还有西区，因为16天有点不够去西区了，有点赶哦。对对对，意大利，你看这样这么长，两个礼拜要帮他们带什么东西？带什么东西啊？大包小包，还要帮你带尿布。对，还要带尿布，因为那时候比较小，对不对？也可以在那边买尿布啊。这些都是其次啦，最重要的就是，我事先会先确定一下。例如像是家附近有没有公园，我们租的房子旁边有没有公园？然后小孩子上网去订吗？所谓的就叫做是租短期租，对，短期的，就是等于我们的民宿这样。对对。哦，那先去上网去了解。对。好，然后就是说那个居住环境呢，以那个点就为中心，然后可能那5天我们就是走这附近的地方。哦，就是每天来回的吗？对，每天就是出去玩，其实就像我们住在家里一样，就早上我们就说我们要去玩了，我们要去哪里玩，然后有点像我们去新竹玩，然后我们就去新竹玩一玩之后，晚上回来睡觉，对，傍晚去超市买一些东西，然后晚上回来煮晚餐，然后休息。哦，对，所以那个地方就像你在书上面写的，那个叫做居游是吗？对，就是那是我们国外的家。可爱哟，是谁想出来的这个点子？你跟你老公？其实我们还在结婚之前出国都是这样玩的啊。你说你跟老公在恋爱的时候已经是开始是这种玩法？对对，我们就是出去，我们大家都是租房子，然后在那边可以自己煮啊，然后我觉得比较自在吧。你这个是比较好的旅游规划哦，因为大部分的旅游规划都是说会不断的会换地方，然后提着行李换房间，对对对，对不对？对。那因为会觉得说出去一趟就想要包山包海吃到饱，对不对？是不是？对对对。所以就觉得很累。对。可是我觉得带孩子真的不能这样玩，因为啊，应该这样说好了。其实人就连人生好了，我们都没有办法尽如人意。对，那你怎么要求一趟短短的旅行？你要包山包海，就是所有的热门景点啊，例如我今天的 schedule 就是要跑10个景点这样。那可能10个景点，你每一个看到拍了照就要走，看到拍了照就要走。可是我觉得那个感受是不够的。
不能深入。对对，所以说我们如果带孩子，我们就是第一个考虑到，就是选择那个国家的某一个地方，我们就居留。对，先租一个短期的房子，然后 maybe 10天或者是半个月。对，然后再以那个点做中心，然后向四边去这个找一些交通可以方便又可以带着孩子去跑的地方。对，对，那像你刚刚你看啊，这个是谁在菜市场？这个是我的大儿子花宝，他叫花宝。对，花宝，你们就是带着他到菜市场去买菜。对，然后这个是他在挑选要送给他朋友的礼物，他自己可以选择。对，那时候才4岁多。对，就像小树现在这么大。对，他会算说我要送给某某某，他有名单，肥皂。对，然后老师我要送给哪几个老师，然后还有哪个同学。哇，好，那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孩子就会对那个地区的地理人文有比较深入的去认识，没错，对。好，然后呢，这个就可爱了。这个都是哥哥吗？花宝吗？这个上面是哥哥，然后下面这个就是小树。小树，这是去哪一个国家？这个我们是在意大利，然后这个是在坎城。哦，对，然后下面这是我们在美国，在美国。对，这个就是不同的地方。嗯，那像他去坎城的话，比如说他去坎城，你们会去看那个影展的地方吗？当然不会。好，那选择孩子喜欢的地方，对不对？选择我觉得他会喜欢的地方。哪个小孩喜欢除了游乐园之外的沙滩啊？坎城的沙滩非常的漂亮。所以他可以在那边玩一整个下午，他都不会腻。然后就堆沙球啊，然后那边有小 baby 在那边爬来爬去，然后那个时候华宝就跟着他屁股后面，就是追着他跑这样。就是不同国家的孩子，对的小朋友，对不对？对。像这两个是这两个是小树，这个是我妹妹的女儿，她也跟着出国去玩。对，她也跟我们出国。所以你们家的人都是这样。我们现在因为一开始只有我们一家四口，其他人就会跟进，后来就加入了妈妈，然后现在又加入了妹妹，所以我们现在旅行团还蛮大团的，我们现在有8个人。所以如果你们现在去任何国家带着孩子去居游的话，那你们租的民宿就比较大了。对，我们就大概需要3房的民宿。哎，这个很有趣耶，就是全家到另外一个国家再去找一个新的家。对，然后有客厅啊，然后我都会特别找前面有个小花园的，然后我们煮饭的时候，他们就在花园摘花拔草。是这样很好。然后家族啊，人这么多，然后有的人忙烧饭啊，有的人忙打扫啊，那也有的人就可以帮忙顾孩子。对，这都全部都照顾到了。好，然后这个我们就再来，你看五颜六色，孩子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也学习到了除了那边的地理人文之外，当然还有一些比较属于那边的一些特有的文化。像刚刚在讲沙滩，但台湾嘛是有沙滩啊，对不对？可是呢，交的朋友会不一样啊，对，是不是？那个会看到不同的景观。那可是像比如说你们到意大利，你难免会要带孩子们去观赏一些特殊的建筑。对，因为像罗马的建筑就非常的经典，没有看到也非常的可惜。那会讲故事给他们听吗？比较简单的，然后像是许愿池啊，他们是有故事的，那我就大概可以就这个部分来跟孩子讲，可能就是都是一些神话故事的，对对对，然后比较孩子可以接受的东西。对，那历史啊，因为我们家孩子还太小，历史对他们来说可能稍沉重一点。对，就比较不会说那么多，不要说的这么的详细，但是稍微点到就好。对啊，但最主要是一个透过一个神话故事让他们知道。对，好像比如说，去看比萨斜塔的时候，他们一定会觉得很奇怪，房子歪一边怎么会不倒下来？对，没错。然后这个时候爸爸妈妈又正好又在教育他们。对。对，就告诉他们说这个比萨斜塔它为什么会这个样子，然后因为它对意大利人来说很重要，所以意大利人花了想了很多很多的方法怎么不让它倒下来。对，然后大家就会从这个方面呢、来引起他的注意这样。但是我们现在就回到另外一个状况上面哈，像花宝小树的哥哥，他应该是记得比较多，对不 对小树这个根本就是他从肚子里面，所以你现在问他什么，他只是比较靠近一点的才会，对对对，他比较含
苦。对，那可是像这样子的状况，你觉得对孩子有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吗？比较好的正面的影响？我相信啊，就是说，我不是一个很目的论的妈妈，就是我做这件事情一定要达到什么？什么目的？目的。对，太好了。那他去玩得很开心，然后对他跟对我来说，那是一个很深的回忆，对，很重要的回忆。我觉得就算他都不记得，有一天其实连我都会什么都不记得，可是他不代表是没有意义的。我相信他还是具有很重要的意义。是，对，其实。我觉得花花妈妈讲了一句话很重要，她不是一个有目的的为主的妈妈。其实我们大家都应该要有这样的思维，我们在着重在过程。对，那目的是什么？真的不要去想它太多。现在的父母就是大部分在做任何一件为孩子做任何一件事情，总是会安排到考虑到就是目的了，对对对。好，我们就让孩子去享受那个过程。对对，那尤其是这个你这一篇找寻我们的第二个家哈，那么去过这么多的国家，当然免不了就是吃东西，对，所以吃都是尽量都是在当地吃。而你这个你看这么漂亮五颜六色的菜是在当地学的吗？其实这是那个料理鼠王里面很有名的那道菜，就是普罗旺斯炖菜。料理鼠王就是让最后那个美食家，对，就是让那个美食家心服口服的那一道菜。那这个其实就是每一个法国妈妈都会煮的，因为其实这都是家里的家常菜。那可能妈妈没有这么多时间把它跑摆得这么漂亮，是，就是全部撒在一个大盘子上面这样子。那平常这些事情就是小孩子来帮忙的，我会跟他讲。紫红绿黄，紫红绿黄，那他们就开始记紫红，然后绿黄。这个事情小树做过吗？这个事情他还比较没有办法做那么好，哥哥他会稍微跳色，对对，或是他没办法。对，其实他跟花宝是两个蛮不一样的孩子。花宝是可以，就是你给他什么样的东西，他会 follow 那个规则性这样子。小树不是，他会想办法要达成那个目的，但是他会用不一样的方法达成那个目的。所以在这样子一个就是旅行的过程当中，孩子的个性不一样，那么做爸爸妈妈的在这个部分会不会觉得说，哦，好难统一管理？对，我通常会让他们两个人去沟通一个方式啦，例如自己沟通。对，就是他们两个会自己去谈好我们现在要做什么，或是我们今天要吃什么。他们差四岁也可以沟得了通吗？没有办法做得非常的好，但是我觉得他们必须要学习做这件事情。哦，在这个过程当中，你让他们在旅行的过程当中也参与去学习做自己的事情，对不对？讨论要吃什么啊，讨论再来我们要玩什么。哦，这个我们就把它摆起来。这个是要考还是要什么？要考。好， OK， 那我们现在就这样子直接要去考了，对不对？对。考要考多久时间？大约20分钟。好，我们考20分钟之后就可以来享用了。对，普罗旺斯炖菜做法是：锅中加入橄榄油，慢炒番茄丁及苹果，接着盖锅盖焖煮20分钟，再铺入烤盘的底部，将黄节瓜、绿节瓜、圆茄、番茄洗净，刨成0.2公分薄片，再依序整齐地排入烤盘，接着淋上少许的橄榄油，送进预热220度的烤箱中，烤约20分钟，取出之后淋上少许橄榄油就可以了。好，我们在享用之前呢，我们透过花花妈妈的这一本书啊，叫《旅行餐桌》，我们就可以感受到她带着孩子哈到世界各地这么多的国家去旅游的时候，你看，哎，这种亲子的感觉是真的很开心，对不对？那我们一开始在讲的就是说寒暑假的时候呢，一定都是想要规划带孩子们去旅游。那么国内的当然是比较方便啦，好，在台湾。那么出国呢，父母都会觉得比较麻烦。那你们两个人哈，就是因为旅行的经验，让你们觉得说是可以带，可以带的，而且我觉得很值得。我觉得感受。感受很重要，是，对，然后你花一点时间把它带到不一样的地方，感受不一样的文化，然后不一样的语言，不一样的生活方式，然后甚至像是
不一样的时差，时差对，就是时差，对，会让他知道很多的事情，他会多懂很多的东西。嘿，这倒是真的耶。就是说，如果说你说看山、看海、看风景，然后呢，只是去玩，对，那你说我们住在台湾的，我们这个四周已经很多的地方是可以带孩子去玩的，对，或者是挨着北部啊，我们到南部垦丁去玩啊，也可以住在民宿啊，一样都是可以的。可是出国到了不同的国家，其实孩子会感受到的东西太多了，太多，对，然后刺激也不一样。哦，主要是这种刺激感又不同。对对，就算是同样是海边的沙滩，那因为人文不同嘛，感觉一定会不一样。一定不一样，因为你看像是我们就拿蔚蓝海岸来讲好了，它旁边乱七八糟的东西就少很多。台湾的海滩啊，你要拍一定要躲。躲掉很多的东西才能拍到一个漂亮的海岸线，可是他们的海岸线是一望无际整条的，然后他们我觉得是他们的生活方式的关系，那个对他们来说就是一个生活美感，所以他们舍不得在这么漂亮的旁边放一个很奇怪的招牌或是一个不该属于这边的东西这样。好，就是说透过这样子的应该叫做旅游教育，让小孩子从在很小的心里面就学习到，对，很多的东西其实是如果要我们自己的家园也要像别人这么美丽，真的要从自己本身做起，对对，那就是生活的一部分，对，这就是生活教育，这就是课本里面学不到的东西，那就是要让父母自己带着孩子去体验，对不对？那所以还想带孩子们去哪一个不同的国家？心里面最想的，最想哦，我其实很想带他们去德国。嗨，德国，我觉得德国是一个比较严谨的国家，是，然后你光是它的建筑物，然后它的食物其实都非常的有特色，对，那他们现在已经年纪比较大了，我觉得可以跟他们讲一些不一样的故事，比较有点深度的东西，稍微有一点点深度的东西，稍微有一点点历史的东西或是人文的东西。太好了，本来是带着大的，然后小的在肚子，那现在这个小的我们刚刚也看到他已经很懂了，会拿着照相机像一个观光客一样的在那帮大家拍照，所以呢慢慢的他跟哥哥也可以有讨论，不会影响到他们的正常的上学，就是利用寒假跟暑假，对不对？好，今天我们透过花花妈妈呢跟我们的分享啊，还有我们也看到小树的那样子的一个这么大方的一个态度，那我们就知道旅行餐桌这本书是值得让我们大家去参考学习，不妨寒暑假真的带孩子就到国外去走走吧，对不对？看到不同的东西，让他们有不同的感触，然后也会有不同的成长。好，现在我们就要来吃这个。好吃，都是蔬菜的甜味，对，什么调味料都没有，对不对？好好吃。好，我们今天真的谢谢花花妈妈也带着我们大开眼界，谢谢谢谢谢谢，好。